我们家的地，老李家的地。过去这有一条河呢。哎呀，过去那个时候，这南市刚刚没有地呀，不能种庄稼。过来这一道岭啊，就是南边就下坡了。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物を埋めてますか？埋めてぼちぼちです。あ、そうですか。在话筒里边就喊妈妈，这么喊。那个时候呢，听到我妈在那边也喊来福来福，喊我小名，嘶哑，声音都嘶哑了，话讲不通。所以呢，途中交换台出来了，说你们娘俩讲吧，我给你转。所以我妈在那电话里边，在好远好远的地方，她喊来福来福的声音，到现在我忘记不了。我回到日本以后没见到我妈，再也没见到，但是她最后的声音留在我耳朵里面。在我幼小的时候，有过一段可以说是极不寻常的历史，看上去似乎是一种不幸，但现在回忆起来，在每个节骨眼上都充满了幸运的因素。这些因素不外乎是各种类型的人所起到的作用，由此给我的人生带来了神奇的色彩。我把这些人用一个普普通通的词儿来表达，恩人。我生于太平洋战争爆发的第二年，父親は、まあ、子供の時7歳の時に満州行ったんですけど、子供ながらに開拓っていうことで渡ったじゃないですか。でも行ったら今まで、まあ、中国の人たちが住んでいたうちに住んで、で今まで中国の人たちが耕していた畑を自分たちが耕して、これっておかしいんじゃないのって、子供心にこれを開拓って開拓じゃないでしょって。Thank you.
まあ、最後あの敗戦の時にうちの父の部落はもう自決を決めて、であの川に受水するということでみんなで行列作ってあの川まで行ったんです。でその行列の最中にあの中国の警察官が馬で駆けつけて待てって止めてくれて、日本人の財産は保証できないけど日本人の命は保証する、戻れって声をかけてもらって、うち の, あの父の開拓団は引き返してきたんです。なので 私は中国の人に、まあ、そこでうちの父親が助けてもらったので、冰天雪地的时候就把我裹在这个篮子里边跳出去了。老李家的掌柜的看着我要死的样子，所以呢就不愿意要了。正好那个时候邻居来看热闹来着，我妈在场，她那一看说把这个孩子要还回去的话肯定就活不了的。他呢一句话，这条小命我拉扯啊，随后他就把我抱回去了。他天天给我揉肚子，嚼着东西喂我，所以逐渐才缓过来的，救了我一命嘛。都不认了，都忘记了，我跟养母就很亲了嘛，也不知道生母什么母啊，就是说有人来抢我，我特别害怕。过来的时候呢就听到脚步声了，那个说是来了来了啊，来躲我来了，所以那个时候把我吓得了不得，我这个害怕的那个情景现在我还记着。这是听我养母说的啊，那个官员就让我站在这边，让你妈站在那边啊，把你放在中间，所以看这个孩子跟谁啊就归谁吧，是这么断的案呢。把我放在中间，我就跑到我养母的怀抱里去了，我生母也就没办法死心塌地的也回到日本来了。第二天呢，我生母拿了一块毯子，上我家来，跟我养母告别呗。
真是回到黑龙江的空气也不一样，感觉。松子，我小的时候在林业局，那个时候我们就松塔，把松塔打开，打开吃着松子。这个叫什么来着？啊？姑娘也，这个也叫姑娘啊，这小姑娘吧？这是木耳吧？对，木耳。这是什么？这养的还是野生的？野生的。这野生的，野生的小是吧？对。嗯。这是榛子吧？对，大榛子。我们那过去呢都是野生的小的。你家是哪儿的老师？我是宁安县的。啊，宁安。嗯。这次到宁安回老家，我从日本来的。买东西了吗？啊。山是哪个？在那云在里边呢。那边啊，就是镜泊湖。那时候放牛的时候，在这我自己放牛，自己看着这啊，那个山那边和老黑山那边是什么样的，就看着云在各种形状什么的。哎呀，那个时候挺有意思的。各位都请啊。只想着吃着老家的苞米碴子，这次终于实现了，60年没吃的。一颗汗珠掉下来摔八瓣，这个是我妈经常讲的一句话。放一些肉，那肉的平常吃不到的，我感觉那个片汤就特别好吃，而且我爸爸还给我挑一块肉，把肉再挑给我吃。有一次啊，就是我那一个同学说了我一声就日本小日本，所以呢那个另外一个同学就护着我呢，他让我告老师，我就告诉老师，老师呢也把那个同学批评了一下，然后第二天呢他又向我赔不是啊，这在我记忆里边只有这一次。那日本是相当可怕的一个国家，啊，那个战争的时候侵略中国，烧杀啊劫掠什么的，这个，那是最丑恶的一个军国主义国家，绝对不回去。我那个时候是回答得很痛快，很坚决的。
那个时候我没考上中学，结果我就打算就留在乡下吧。但是我妈呢看着我啊，这么个孩子那留在乡下干农活，所以呢她可能就考虑啊把我呢想弄到林业局那边去。看到那里吃的都是细粮，而且那月月都领工资，那个时候林大头林业局啊是非常富的，我养父就给我伙食费给我15块钱那一次，嗯，所以那个时候我手头挺充裕的，买松花蛋什么。嗯，这是我第三个养父，嗯，他给我做的。在太平沟住的时候，这是炕桌嘛，放在炕上嘛，我吃饭学习都用这个桌子。这日本式的就有这样的桌子，很普遍的。那么可能是他那个时候在那个内田家当长工的时候看到这个桌子，所以呢他以后就给我做了。拿土回整理整理，我也是戴着帽子也是啊，你看看梁老师的头发还这么多呢，我都秃成这个样子了。哎，这我们俩一起照的，那个时候那刚认识不久呢，你看看，这不是那什么太平沟小学的，那时候你当大队长，我是大队长吗？我这是我。他说不想见你日本妈妈，我说根本不想。哎呀，他说哪有孩子不想见自己妈的呀，这都是侵略战争给你们造成的。他说那日本渔民呢特别勇敢，在海上啊跟狂风暴雨搏斗打鱼什么的，一周两国现在处于比较坏的状态啊。像你这个要是回去了以后啊，能做一些日中友好的什么事情的话，这对老师来说也是一个值得期待的。他这么一说的话呢，就好像我这一个普普通通的一个小孩能起到这种作用。他说那如果我说你要应该起了站在人民方写的，我说你这样吧，之后他说我回去不回，我说你回去吧。他讲的那番话吧，每一句话都讲到我这心里去了。铁的证，嗯，哎呀，哎呀，一会儿，这日文版的您看了吧？他的那种嘱咐啊，不知道怎么回事，就在我身上吧，就留了下来，啊，所以说小孩的时候，听老师所讲的一些话啊，都是非常管用的，一直留到大人以后，仍然记在心里。我和梁老师的这个感情啊，像亲兄弟这样，两个国家也可以像亲兄弟这样来友好下去。
他就说呀，你要回日本你就跟妈直说，妈把牛卖了也给你当盘缠，就这么着啊。但是呢我也没吭声没说。那个时候我们回国日侨啊，这上面都写着归国日侨，就这么别着在胸前，别着这个到外头要买东西的话能打八折呢，我们这还感觉挺自豪的呢。白善文把我送到中国来，又把我从中国拉回到日本。他们在报纸上看到了，一了解呢说确实是这个孩子坐船要回来，所以他们就赶紧做了这位欢迎的，打着这个小旗子在那码头等我。我爸爸不在，这我是听说了，这两个妇女究竟哪个是我妈呢，自己认不出来。那正好呢我生母呢，她呢就有点这个眼泪汪汪的，所以我看着啊，可能是这个是自己的母亲。要照相要什么的时候就拉着我，紧拉着我不放啊。他是突き当たりみたいに、まあその裏っていう感じでさ、うん、ちょっとこう回って向こう行くんですけどね。昔京樽があったんですよ。所以我这现在讲日语的话，人一听就听出来了，我这个日语不那么地道，南腔北调的。もう今日では違いはないですけれども、彼が私が初めて彼と会った頃はやはり、まあ半分は中国人、半分が日本人になったかと。跟大家不一样，生鱼什么的吃不来，所以我把那生鱼片呢，放到开水里边或者汤里边，
在那稍微搅和搅和，热一热什么，我吃着，旁边我们的家属，我哥哥他们看着就笑。那个时候给日本红十字会挂电话联系什么的，问他们有船没有船，有船的话我也要回中国去，不在日本待。所以以后我把我的名字干脆改过来了，叫中岛思华，想中国嘛。这过不去啊，这没到呢，别着急，还没到啊，着着急，我车能开到地方，哪嘎的啊，能到，哎，走一轱辘就到了，对，走过去吧，那走过去不远呢，水都拿着，小行，那水带着吧，带两瓶水，不要拿了。这不是啊，那在睡在那里了，他第一句话说把我认错人了，把我看成我爸爸了，这孩子的爹是不是还要往哪里跑啊，那身边就放着一个预备好的包袱。他住院的时候就跟别人说，我把这个孩子扔到中国了，丢弃在满洲了，他这么说。家里呢，那当然那是没办法了，大家也不会埋怨。但是作为我，作为一个母亲，对他来说，这是一生的一个报复。我是在精神状态最糟糕的时候，吃了半年左右的精神安定药啊，然后呢就是振作起来，我得完成这个任务。我这个人，这算我的一笔财产了，我要是死了，这笔财产也就算没有了。
爸好容易回来，以后还是回来的。多喝点酒吧，爸爸。那个时候他给我买糖豆、买酒的时候，看看我写的书。我妈她不识字，这两本书能看懂。你的心意到了就懂。我妈把我养大，救了我一命，所以我给写了这个书，就是为了报答我的养父母，也是报答中国的。我感谢中国，我现在能有这一生，这都是不容易的。那钢笔，那个啊，能找到吗？有吗？钢笔不好找，不好找吧？在衡水市书店也转。这是我们整个林业局，我把这个火车票就这么贴起来了，小火车嘛，火车道用这个画出来。这个这么小，14岁的时候，所以我到中国去的时候，这个也都拿过去了。我的性格本身原来是很蔫的一个小孩儿，啊，没有勇气，不敢出头露面。但是呢，现在呢，我什么事情都敢做，雷厉风行的，这也都是我中国妈给我留下来的一种影响吧。他做事情就是这样，在想干什么的时候，一个旋卷风似的，一下子就刮起来了。作为一个虽然是日本血统的人，从16岁开始才过上日本人的这个生活，所以一切都很生疏。所以我那个时候就立志要成为一个标准型的日本人。我那个三明治是还比较特殊呢。我在那个面包里边就夹上葱和大酱什么的。
那大葱蘸大酱都是原来中国东北那种吃法，现在我也是那样吃。Made in China， 中国制造，所以买了17000，很贵的。这个店，我说我啊，给我孙子啊留作纪念的什么？你孙子多大了？还没生下来呢。六月里花儿香，六月里好阳光，六一儿童节，歌儿。在我身上啊，流的是日本人的血，长的是中国人的肉。小的时候是来福想努力做回中岛佑八，现在心里却越来越想念做来福的日子。このせやろ，何有此生，为什么会有自己这一生呢？